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英虎味厨房。买回来的菜心不要总是白灼了。今天分享一道不一样的新吃法，搭配上烤馍，营养丰富又美味。如果你也喜欢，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具体是怎样制作的吧。首先准备200克左右的烤馍放在大盆中。看似非常干净的烤馍，其实表面还是有很多的杂质，我们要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都清洗2遍。烤馍的营养十分的丰富，含有优质的蛋白质、膳食纤维以及各种微量元素。洗净之后，我们再简单的改下刀。烤馍的含水量特别重，我们尽可能的切厚一些，这样做出来的成品会更加的美观。现在的烤馍15块钱一斤，比五花肉还要贵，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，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小把菜心放在清水中，像这种菜心我们一定要提前浸泡一会儿。清洗的时候一定要像视频中这样掰开来清洗，因为菜帮里面难免藏有一些虫卵或者是杂质。清洗完第1遍之后，我们要多淘洗2遍，有条件的可以放在流动的清水下冲洗，直到完全清洗干净为止。接下来简单的改下刀，根部有点老，稍微的切掉一小部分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在切的时候我们也不需要切太短，大约在1公分左右就可以。菜心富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K， 同时富含纤维素和矿物质，营养十分的丰富，不仅可以增加营养，同时还可以帮助消化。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放在提前准备好的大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往碗中加入1大勺的食盐，我们要提前把菜心腌制一下，用我洗净的小手充分的翻拌均匀，使所有菜心的表面都能够裹上薄薄的一层食盐。放在一旁腌制10分钟左右。准备小块去皮的老姜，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稍微细一点的姜丝。老姜有增加食欲的作用，全部切好放在盘中。炒家常菜，我喜欢提前调个料汁，碗中加入食盐、1勺生抽酱油、少许的蚝油，然后加入少许的白糖，加入小半勺的玉米淀粉或者是土豆淀粉，适量的清水，把调味料完全化开。提前调好料汁也是节省炒菜的时间。这种方法非常适合厨房小白，搅拌均匀放在一旁备用。所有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起锅加入多一点的猪油，没有猪油也可以加一些五花肉。油热之后，把烤馍放在锅中，我们要提前把烤馍炒出香味。很多朋友直接焯水，其实那样是不对的，因为烤馍在焯水以后，营养很容易流失。就像视频中这样不停的翻炒，把烤馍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出香味。大约翻炒2分钟左右，把烤馍的表面炒至微微的金黄。这个时候的烤馍已经完全的炒出了香味，炒好放在盘中备用。现在的菜心也已经腌制好了，腌出了很多的水分。像这种绿叶蔬菜，提前腌制一下，可以有效的去除里面的苦涩味，同时在炒制的时候也不容易变色，这也是饭店不外传的小技巧。用干净的清水清洗一下，去掉表面多余的盐分，然后控干水分放在碗中。另起锅加入少许的猪油，然后再把切好的姜丝放在锅中，
稍微的煸炒一会儿，炒出香味。接下来把炒好的菜心倒在锅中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把菜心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出香味。接着把烤馍全部倒在里面，再次翻炒均匀，使烤馍和菜心完全的融合一起。大约翻炒20秒左右。接下来把调好的料汁也倒在锅中，再次翻炒均匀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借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因为烤馍已经提前炒制过了，菜心也已经提前腌制好了，所以我们炒制的时间不需要太长，炒制成视频中这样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烤馍炒菜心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。过年在家露一手，家人肯定夸你是大厨。这样炒出来的菜心清脆爽口，不发黄，烤馍鲜香滑嫩又入味，吃起来一点都不油腻，非常适合老人和小孩食用。好了，如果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收藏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